现在的豌豆特别的鲜嫩好吃，配上肉末这样炒，天天吃都不够。这是刚剥好的豌豆，再准备一根胡萝卜和一个土豆，去掉外皮，清洗干净，切成小丁块。锅里的水开，加入适量的食盐、食用油，使菜的颜色更好看。把豌豆倒入锅里，切好的土豆和胡萝卜一块倒入锅里，煮3到4分钟左右。把豌豆和配菜煮熟之后捞出来，过一下凉水，颜色更翠绿。热锅凉油，把牛肉末倒入锅里，炒至变色，倒入葱姜蒜，1小勺的豆瓣酱，炒出香味。倒入味极鲜和少量的老抽上色。把豌豆、胡萝卜和土豆倒入锅里，大火翻炒。调味加入食盐和胡椒粉。